彭冠英又演反派了。开到荼蘼官宣阵容后，很多人的第一反应几乎都指向《阳光之下》里的风萧声，那个穿着西装语气平静却能让整个画面突然降温的男人，已经成了彭冠英身上一道很深的角色印记。那他这次在开到荼蘼里的新角色滕海奇会比风萧声更危险吗？我们先来一个简单的预判，如果只比手段有多狠，滕海奇很难越过风萧声，可从目前公开的角色关系看，他可能把危险藏得更近，藏进那些旧情、信任，甚至一个人以为自己曾经拥有的爱里。或许你会疑惑，为什么一定会被比较？彭冠英演过不少都市角色，观众偏偏会在反派两个字出现时立刻想到风萧声。阳光之下里，他的压迫感很少靠吼完成，突然沉下来的脸，过长的注视，靠近时刻意放慢的动作，这些细节留在观众记忆里比一句狠话更久。由此可见，滕海奇还没正式出现在镜头中，就已经先被拿来做比较了。这份比较虽然能带来关注，但是也迎来了第一道难题。观众想看的不是换皮角色，何谓换皮角色？就是原汁原味的风萧声换一个名字。我们印象里的风萧声，它危险在哪里？强在哪里？风萧声让人害怕，靠的是一种几乎没有退路的控制。柯敬很早就知道他是什么人，他知道威胁从哪里来，知道反抗会付出代价，身边的人还可能被牵连，可他看得清，依然逃不开。观众不必猜他有没有恶意，只需要猜他会在什么时候把恶意变成行动。当时彭冠英抓住了这个人物的一处矛盾，风萧声越想维持体面，身上的失控感越明显，西装、身份、权力像一层勉强套上的外壳，隔里人是那个靠掠夺和报复活下来的人。现在新角色若只靠冷脸威胁和突然发怒，很快就会落进旧角色的影子。至于滕海奇有何不同，先从关系开始吧。开到荼蘼目前公开的信息里，白鹿饰演王韵娜，彭冠英饰演滕海奇，两人之间牵着旧情、伤害与多年后的重逢。王韵娜的人生转折和复仇线都绕不开这段过去，这让滕海奇和风萧声站在了不同的位置。风萧声闯入柯敬的生活时带着明确的报复，滕海奇却可能曾经得到过王韵娜的信任。面对陌生的威胁，人会本能防备，可当伤害来自熟悉的人，来自曾经相信过的感情，承认真相往往需要更久。滕海奇要先让观众理解王韵娜为什么会靠近，再让人看见这份靠近怎样一步步变成代价。在这里要注意一点，更危险不等于做得更狠，我们要将更危险换一种理解，危险不代表滕海奇一定做出更多极端行为，更不需要编剧把尺度一层层加重。风萧声的可怕像一把已经亮出来的刀，你看得见刀锋，却找不到离开的路。滕海奇若能带来新的压迫，可能更像一扇慢慢关上的门，起初只是一点不舒服，一点控制，一句听起来像关心的质问，等人回头才发现选择早已被拿走。所以开到荼蘼能不能比阳光之下更让人不安，不在于反派有多少名场面，而在那些看似正常的瞬间能否提前埋下危险。自开机之日起，彭冠英的难题不再演坏，因为他要把一个角色演出压迫感一点也不陌生。真正的挑战是他要让滕海奇拥有自己的新节奏。风萧声的情绪底色里有粗暴，有报复，还有身份随时可能被揭穿的紧绷。滕海奇若是外表儒雅、善于算计的人，他的控制便不能总靠爆发完成，他可能更擅长等待，也就是一句话说到一半，先看对方的反应。一个决定看似留了选择，其实每条路都通向他想要的结果，表面给足体面，私下却把关系牢牢攥在手里。这种人物之所以难演，是表情太重，算计会提前露底，表情过于平淡，角色又容易只剩下冷。不仅要让观众看到温和，还要从温和里感到不对劲。有网友可能会问，风萧声的记忆是入口还是包袱？阳光之下留给彭冠英的角色红利很明显，他一穿西装，一沉下眼神，观众很快就能接收到危险男人的讯号，这能让滕海奇在亮相初期迅速获得讨论，同时问题会随之而来。当观众太熟悉某一套表演方式，细小的相似都会被放大，相近的造型、停顿、冷笑，甚至排演的角度都可能被剪在一起比较。因此开到荼蘼需要做的远不止给彭冠英换一段背景，换一个名字，
剧本要提供新的行为逻辑，导演要找到不同的镜头语言，彭冠英则要重新安排角色的呼吸距离和情绪出口。倘若其中一环偷懒，滕海奇就容易变成风萧声平替，成为最不讨观众喜的换皮角色。其实反派能否成立，王玉娜也很关键。反派能不能站住，从来不只看反派本人。白鹿饰演的王韵娜是这场危险成立的另一半。如果她面对滕海奇时只剩害怕和被动，两人的关系很容易滑向熟悉的强弱对峙。从目前公开的故事方向看，王韵娜经历人生重创后重新归来，人物线指向复仇和自我重建，这就意味着她和滕海奇再见时，关系里应该同时存在几股力量。曾经的感情留下了创伤，没有说完的真相，以及他准备夺回主动权的决心。滕海奇越想重新控制他，王韵娜越清楚自己曾经失去了什么。两个人若都带着目的靠近，危险才会从单方面压迫变成互相试探的心理拉扯。等到开道荼蘼真实开播后，我们可以先看3个细节。第一，滕海奇第一次出场时，镜头有没有急着告诉观众他是坏人，越急角色越容易变平。第二，他和王韵娜重逢时，彭冠英能不能演出熟悉感，没有曾经爱过的痕迹，后面的恨很难有重量。第三，当滕海奇开始控制局面，他靠的是权力压迫还是对王韵娜的了解，前者接近风萧声，后者才可能打开新的角色空间。这3处细节基本能看出滕海奇究竟是重新包装的反派，还是一个拥有独立生命的人物。那时候即便有了这3个明显不同的地方，也不能立即说滕海奇比风萧声更危险，因为我们都很清楚角色设定只能给出方向，留在观众心里的部分仍要靠剧情和表演完成。风萧声让人记住的是危险逼到眼前时那种无法呼吸的压迫，滕海奇需要留下的或许是另一种含义。在王韵娜多年后回想起来，才清楚地看明白，当初让他相信爱的那些瞬间，可能早已混进了算计。假设他一出场，一眼就被认定这是一个坏人，答案反而简单。而更有力量的场景是，观众明知王韵娜会受伤，人能理解他当年为什么相信他。只有到了那时，开到荼蘼和阳光之下的比较，才不只剩下谁更狠。有些危险让人立刻想逃走，有些危险曾经被人误认成爱。那么你期待开到荼蘼里的彭冠英吗？喜欢那个男人更有危险感吗？若喜欢，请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答案。猜一猜，彭冠英本尊回应滕海奇。我没说我是同性。上一秒一本正经，下一秒呢？做一个所谓的悬疑的扣。这个扣会是滕海奇让王韵娜相信的那些感情，究竟有多少是真的吗？